来自南方都市报播报，高考考试当天出现发热、咳嗽等情况，后续考试如何进行？在6月19号教育部新闻发布会上，国家卫生健康委疾病预防控制局1级巡视员贺金华表示，每年高考都会遇到这种情况。如果在考试过程中出现了学生发热、咳嗽等症状，由当地的卫生健康部门、疾控机构、医疗机构、专业人士按照事先的预案进行个案研判。具备继续考试、完成考试的这些学生，按照安排在备用隔离考场考试。考生要从普通的考场移到备用考场去考试，这个时间耽误了，要请省级教育部门按照事先商定把时间补回来，把转移的时间和专家研判的时间都算上。虽然是几分钟甚至10几分钟，对考生也是至关重要的，要补回来。贺金华说，当考试科目结束以后，负责研判的专业人员当场简要地向这些考生做出解释和说明。